说着英语，喝着咖啡，晚上出入高级餐厅，走在时尚的尖端。每天打着飞的和不同的客户开会，去世界各地旅行，西装笔挺的，然后穿梭在 CBD 的摩天大楼当中。因为我是一个广告人嘛，我每天的生活就在不停的修改稿件，脑子还没有在僵化的时候，颈椎先僵化了。一个月有差不多2/3的时间是在飞，工作5年，从来没有休过年假，有了很好的收入，但是却没有时间去花这些钱。刚开始做美食撰稿人的时候，我确实会出入很多高级餐厅，差不多一天也要吃5-6顿。我记得有一次在潮汕，3天吃了30几顿，晚上的时候还要拿咖啡续命，因为我要写稿子嘛。其实像我们这行，很多人羡慕，也有很多人不知道的痛苦。进入职场之后，为了让自己看起来不那么青涩，我花了很多的功夫跟金钱在奢侈品大牌这些外在装备上面，几乎是透支的状态去维持着的。是在一个星期六，我又是在出差，在飞往广州的飞机上，当时无意中和坐在我身旁的一个乘客攀谈，他刚刚从国外登山回来，我就非常羡慕，他却说，如果指望别人给你时间的话，你永远不可能有自己的时间。当时我觉得一下子点醒了我，所以我就做了一个非常疯狂的决定，我辞职了，专心去登山。有一次不得不出席一个活动，喝了很多的酒，一到家就吐的就不行了，看着手边排排的那些衣服啊、包包啊，还有鞋子，他们并没有带给我真正的自己的价值。我想我一定要改变。在去年的时候，因为公司的体检嘛，我当时看起来其实蛮消瘦的一个人，但是他说我竟然是有脂肪肝，我当时我就傻眼了。为了自己能够活得再长一点，所以我一定要去锻炼。多年前我去一趟墨尔本，那边有一个老板娘特别的热情，给我冲了一杯咖啡。我第一次发现原来咖啡哇这么好喝，原来喝咖啡可以也有享受的状态。我曾经觉得咖啡其实就是一个续命的东西，就是提神醒脑，但其实咖啡本身它是一个非常值得研究和品味的东西。我现在保持的频率就是每天都要去的健身房，然后每次至少要待个2个小时以上，把会儿腹肌越来越明显，然后看起来也更加的性感。4年里，我登顶了18座5000米到8000米的雪山，并且成为第一位分别从珠穆朗玛峰、南坡和北坡登顶的华人女性。当我穿着冰爪在雪地里面行走的时候，我的耳边就只有风的声音，还有我自己急促的呼吸的声音，让我觉得真实的活着。就算现在穿着运动鞋卫衣在路上遇到以前的竞争对手，也没有那么需要在意了。内在的东西它如果足够强大的话，它不需要外在去再给它进行一些包装。我觉得真正的生活品质其实是潜藏在每一个细节里面的。咖啡是天天陪着我的一样东西，我希望有一天每一个人未来出去的时候都能够轻易找到精品咖啡店，也能找到自己喜欢的味道。 To choose specialty coffee is to look for more from life. Bad coffee is easy to get. It's cheap to produce, and roasting darker can hide some of its problems. But when the farm has worked hard to produce great flavor, when the roaster and the barista have worked to deliver that in the cup, and when it tastes of new things you didn't expect from coffee, that's better. That's specialty.